已经是政府规定你要给多少就给多少，可是台湾以前也是师徒制啊，就是你根本没有人要进入这个行业，然后因为都说领那个8000块，我不知道你们是不是这样，就很少，然后师傅有钱就补贴他一点餐费这样。可是后来这个行业慢慢有人越来越有钱，哎，我跟你讲，台湾啊，你们说从设计师赚不到钱，台湾有四大连锁，这四个老板都是设计师，身价上亿，每个人拥有300家以上的店。所以有机会来参观一下台湾，我让你知道台湾人厉害在哪里。我跟你讲，技术我刚刚讲，专业知识很强，接下来不要放松，它还是可以很强。所以台湾也为了改善这件事情，所以他在薪资上面慢慢愿意付。所以很多大学生，以前这个行业不是说都不念书吗？刚刚有讲对不对？现在大学生都进来台湾了，你知道有个品牌叫 Aveda， 知道吗？他香港有吗 ？Aveda， 他在台湾现在开将近30家店，他的直营店。他每个要求设计师跟助理都要会讲英文，然后都是大学毕业。为了这件事情，给他掌声一下。虽然我不认识他，因为我学生在那边，所以我的意思是说，这个行业是进步的，这行业不会就卡在这里。还有吗？还有吗？没有，那我要消失了哦。那 FB 找得到我，有什么问题可以找得到主办单位，好不好？那我学习要多少钱？什么？学校要多少钱？你来很便宜啊，哦，照规矩来就好。那我今天的演讲就到这边告一段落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好，谢谢谢谢谢谢那个请刘部。